所以张仲景提出一个原则给你，至于用什么方，你根据你的诊断啊，外感风寒还是风热还是风湿，有的人是外感风湿的哦，啊，他脸上浮肿，但是呢，全身四肢骨节疼痛、酸痛，啊，有外感风湿的哦，啊，这个麻杏益肝汤都可以用的哦，啊，所以这种情况呢，它告诉我们，肺脏是有外寒里隐，而且化热引起的，它可以引起咳嗽、气喘，同时还可以出现呢脸上浮肿，啊，就相当于风水了。那么治疗必须要发汗，所以同学们，你们治疗咳嗽，跟人家治疗咳嗽，或者是自己开药治疗咳嗽，不必要用过多的什么止咳药。最重要的是要跟他解表，看清楚是外感风寒还是风热。所以我经常治疗咳嗽，我是只用一个杏仁，或者是用一个桔梗，最多是桔梗杏仁同用，其他的药都是用在解表清理啊、解表清热或者是这个利湿这方面去。只有这样才能够把咳嗽气喘治好，这个是实证啊，是表寒里隐的实证，需要通过用辛温发汗的。具体用什么方药呢？他就没有讲了。我们可以根据病人的情况分别使用下面讲的很多条方都可以考虑的。这个是辩证方面。至于治疗，还有这个是关于喘症啊，虚喘和实喘的鉴别，顺便提一下。那么咳嗽气喘呢，分虚实。如果是实喘，刚才讲的表寒里隐的话，一般来说它起病呢是比较急躁的啊，急躁的。而且现在来看你的时候，来看病的时候，它就有外感表症的症状啊。第二呢，病人的气喘咳嗽的声音是声高气粗的，讲话都很大声的啊。同时呢，病人呢会有自己感觉，他感觉到要把气呼出来，就感到胸部呢比较宽松一点，不然他就感到胸部很胀啊，堵住一样，呼吸不来。所以以呼出为快，注意这两个症状啊，虚实的鉴别，它是以呼出为快，因为它里面有里隐的，或者是肺气受到困郁的，所以它是以呼出为快，要把气呼出来，就感到舒服一点的啊，而且脉象是属于实的。浮缩有力，或者是浮紧有力，或者是浮滑有力，这些脉象都是属于实症。那么虚症呢，它的起病是比较缓慢的啊，发病的时间比较长了，甚至有的是医了很多个医生了，看了很多医生了，都看不好啊，时间比较长了。第二，从症状上来看，这个病人呢，喘而气切，这个呼吸、讲话的声音都是低微的啊，
气切就是病人讲话的时候、气喘的时候呢，感到接不上气，而且气息呢比较微弱，没有什么力，讲话声音低微的，呼吸呢也是比较低微、微弱，同时病人呢会有一种感觉，以肠易系为快，什么意思呢？他经常感到呢气进不去，所以呢要抬肩呼吸，深深的吸一口气进去，他自己就会感到好像这个气呢已经到达了丹田了，这样他就会感到舒服。以吸气，长一吸就是深深的吸一口气，他就感到很舒服，因为他肾不拿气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他就深深的吸一口气，很舒服。这种呢，就是虚症和实症的这个鉴别要点，鉴别要点。脉象呢是虚大的，刚才讲的大而无力，或是大而中空，这种脉象。这个是虚实的鉴别。下面呢就分开讲。第一个是痰浊涌沸的。第6条原文是咳而上气，喉中水积生，涩甘麻黄汤主之。那么这条原文它是讲呢，属于寒饮郁肺，寒饮郁肺是属于寒痰寒痰困郁在肺的症状。那么病人的主要表现呢，就是咳嗽、气喘、喉中水积生。咳嗽、气喘它是寒痰郁肺引起的，肺气不宣。那么它咳出来的痰颜色应该怎么样的？清白的，起泡沫的，清晰起泡沫的，很容易咳出来的这个是寒痰的表现。第二个，可以听到喉中水积生，就是喉咙里面就好像有水鸡在哪里叫一样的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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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很多痰的，就呼吸的时候，它都可以听到，不用听筒你都可以听到那么这个症状呢，就是寒痰停留在胸和气管，是吧？阻碍了气道。所以呼吸的时候呢，气的出入就会触动了这个寒痰、虚痰，于是呢就会发出喉中水积生，就是痰气相积至于这个水积生，我看由于很多住家呢，他在哪里打架，有人说这个水积生，这个水积是指什么呢？有的住家就说它是山鸡的，山上的山鸡，野鸡叫的声有的住家说不是，他说是青蛙叫的声。
至于是青蛙还是山鸡，你就不必要去分了，就不必要去分了。总之，病人在喉咙里面很多痰，一呼气的时候就可以听到咕噜咕噜咕噜作响的声，那就是寒痰停于胸膈肺部引起的。所以这个是寒痰。那么治疗原则，对于这种病人治疗原则，他又没有明显的表症哦，没有明显的表症，总是有表症，但是也不是很明显，或者是有轻度恶寒或者是头晕这些症状呢，有一点表症，但是不算很明显。所以这个时候治疗原则应该是宣肺、散寒、降逆、化痰，针对这个寒饮，来用射干麻黄汤。射干麻黄汤里面，它有射干、麻黄、五味子、细辛、生姜、半夏、冬花、紫燕、大枣，这一条方也是很常用的那么这里用射干用来干什么呢？是咽喉痛，来治疗咽喉痛吗？不是，它是用来祛痰利阴的，祛痰的，开痰解祛痰，不是用来治疗咽喉痛。如果有咽喉痛也可以，更好。那么麻黄呢，是宣肺、散寒、平喘的平喘的，主要呢用麻黄来平喘。五味子收敛肺气，细辛、生姜、半夏是散寒化饮助寒饮的。紫燕、冬花用来干什么呢？温肺止咳。凡是有寒饮益肺，都可以用到这两个药就包括我们现在秋天了，秋天很容易造成一个咳嗽，因为它是秋燥，是吧？容易引起咳嗽。那么秋燥是一种燥邪，但是燥邪它又分为两种，一种是温燥，一种是凉燥，是吧？那么紫燕和冬花用于哪一种呢？用于凉燥的。咽喉、鼻子、口都感到很干，可是呢咽喉痒的，而且呢病人有比较明显的恶风的，咳出来的痰呢又白色，而且是多而黏的，比较黏的，那么这个就是这个凉燥了这个凉燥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用它了，紫燕、冬花。那么这个病人因为他是肺家有寒肺家有寒，所以用紫燕、冬花来温肺止咳，它又不会很燥，不会像干姜、半夏、陈皮这些二陈汤那么燥所以对于这种有寒邪在肺的，用这个紫燕、冬花最好。细辛你不要看它它一方面可以辛温解表，第二方面止咳很好的。半夏、生姜也是散寒止咳、祛痰的。大枣调和安中调和诸药。所以这个射干麻黄汤呢，是我们临床上最常用的
一条方，特别是在冬天、秋天、冬天和这个冬春季节这段时间的感冒咳嗽，啊，有的人还会合并有咽喉痛，咽喉痛也可以，啊，这个就是色甘麻黄汤症。那么临床上呢，我们怎么进行加减呢？如果这个病人有明显的寒痰在里的，那么病人出现咳痰清虚，不得平卧，胸部很胀闷，啊，色质淡红，脉浮紧，有这些现象，那就是色甘麻黄汤的适应症啊。如果这个病人咳痰多，但是比较黏啊，有时候很容易出，有时候很难出啊，甚至有的病人出现轻微的喉咙痛、咽喉痛，说明里隐怎么样了？化热了，有点化热了。这个时候可以加上什么方呢？这个小陷胸汤。大家还记得小陷胸汤有什么方吗？啊，小陷胸汤连下楼，宽胸开膈地痰除，是吧？连下楼就是说黄连半夏瓜蒌，因为黄连呢很苦，所以我经常就不用黄连。病人吃了黄连呢，他就感到口里面很苦，有时会想吐的。用什么呢？我用黄芩来代，黄芩代黄连，然后半夏瓜蒌同用。那么对于咳痰多又不爽的，又比较粘稠的，你就用小陷胸汤加进去，效果非常好啊！所以我们临床上灵活一点，不要将色甘麻黄汤一条样就这样抄下去，抄下去以后呢，它明明有点化热了，我们也不进行加减啊，这样呢就会影响到你的疗效啊。所以你看准了这条方一吃下去，很多病人呢，他说吃一剂。第二次到回来看病的时候，他说医生，我吃你一剂药，当天晚上我就不咳了，或者是气喘明显减少了，2剂药基本上止喘了，真的是有那么好的啊？这个就是寒痰在肺的一个症状和治疗。刚才讲到色甘麻黄汤，有一个小孩15岁，自小呢就经常会哮喘的啊，尤其是天冷的时候，他就发作。一发作的时候呢，呼吸急促、气喘、胸闷、咳嗽，还有呢痰多啊。严重呢，不单只是咳痰，而且引起呕吐，不能够安卧，不食饮食。脉是滑的，色苔呢是白的。那么这个病人，你看一遇到寒冷的时候他就发作。第二呢，他的咳痰呢是多的啊，甚至是引起呕吐的。还有呢，胸部胀满，胸闷胀满，不想吃啊。不能安卧，就是睡觉呢不好。这个睡觉不好是因为心阴不足吗？为什么会睡觉不好呢？痰饮积于胸中，寒痰积于胸中，一睡觉睡着的时候，平卧的时候，饮邪它就上升啊，引起他气喘，所以它是最好是半卧位啊，平卧它就要咳嗽气喘的。所以从这个症状上来看，它完全是一个寒痰的症状，是吧？寒痰的症状。
那么这个病要怎么分析呢？就是寒饮流肺，久而不去，自幼就有了啊。发病哮喘呢，是遇到天气转冷的时候，它就要发作了，这也是寒痰的表现啊。所以对于这个病人呢，用温肺散寒、祛痰行水的方法，用射干、五味子、麻黄、细辛、半夏、干姜、杏仁、贝母、茯苓、莱菔子、厚朴。为什么要加莱菔子和厚朴呢？胸闷是一个症状啊，就是因为有胸闷，就痰饮中阻。还有呢，单用这个，因为它痰多啊，胸闷痰多，有时候还有这种呕啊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所以说明它痰饮内盛，所以呢，将干姜改为呢，用生姜改为干姜。其次呢，加一个厚朴和莱菔子下去，厚朴有什么作用？下气除痰，是吧？还可以止呕，是吧？或破下淋汤温病的，它里面用厚朴啊，就是它有芳香化湿、下气除痰、止呕的作用啊，所以要加。莱菔子呢是针对它咳痰比较多啊，咳痰比较多，所以呢就进行适当的加减。